收看科普医美新知。等等，为什么不拿下口罩？因为我怕影响你的收视率。大家只是要看你，我不是重点，我这样就好了。不会啊，可是大家都觉得你还蛮好笑的。你看他们故意坐那么后面，因为你最近脸变小了，我就觉得我很吃亏。难得不要称赞。好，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哈，其实一直都有观众在线上问。自从微整形从10几年开始哦，越来越受欢迎后，很多人都会在脸上打东西。现在材质越来越多，那有些人就会打完以后遇到一些困扰哦，所以我们接下来挖了一个大坑啊。接下来我们连续几集都要谈说我们脸上填充的一些问题，为什么这些问题会发生？该怎么去避免它？那我觉得这集对于各位爱美的人士很重要，因为你要变漂亮啊，除了要改善松弛下垂之外，我想流失跟凹陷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填充在所难免。只是现在呢，很多人可能填充过度了，因为坦白说，技术上而言，填充是比较简单的。所以到处都有人在帮你打针，可是打完针以后出现问题，有办法去收拾人，偏偏又很少。这半年来我真的收到好多，他不是因为脸松弛跟下垂来做拉皮的，他是为了要清掉脸上那些他不想要的东西，超多，真的不可思议的多。有一些我说你可以再等一阵子，他会消啊，等不下去了，受不了。有一些是我已经等了很多年了，他就是不会消，他只好来手术把它拿掉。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讲哦，这是第一集，我们来跟大家讲说脸上呢填完一些东西以后，为什么会产生凹凸不平？哪些材质特别容易有凹凸不平？哪些位置特别容易凹凸不平？我想这个很重要。我会不会把这些材质讲出来？厂商又打電話來了，码一下就好了。什么时候码一下？把你的脸码起来就好了。我来替你挡死。一个只会话术的诊所，不能给你有效的治疗；一个不愿录影的医生，不能承诺手术的真实。记得，没效的才是最贵。想做要找真专业。脸上呢最容易产生凹凸不平的地方是哪？眼睛下面。为什么？你知道我们全身上下哪个地方的皮最薄吗？是眼周吗？下眼皮最薄。如果各位去看那个解剖的书，只要讲到下眼皮，很喜欢第一句话 ：The thinnest part of whole body。下眼皮它薄不仅是因为皮肤本身薄，皮下脂肪也非常的少。像我们的太阳穴啊，这个地方的皮肤啊，它其实也蛮薄的，厚度大概是2mm。那下眼皮这些地方，有一些人他是1mm甚至更少。那上眼皮的话，皮肤厚度大概也是2mm。可是太阳穴的皮下脂肪厚度从2mm到3mm都有，上眼皮的皮下脂肪厚度的 range 就差更多了，大概从2mm到4mm可能都有。但下眼皮有一些人，他的皮下脂肪是非常稀少的。我刚讲那么多数据，你不觉得我怎么都知道？不觉得很奇怪？我怎么都知道？因为我是脸部解剖的专家，这些东西对我而言就是常识的，这样是不是很臭屁？我讲的这些数据都是实际上一些研究的数据了哈，所以下眼皮这个地方薄，皮也薄，脂肪也少，所以你在填下眼皮的时候，只要没有填得很均匀，就非常容易凹凸不平。哪些材质要特别注意呢？就是那些比较硬的材质，比如说精量瓷，它本身是一种钙磷的化合物，所以它本身比较硬，所以你这地方打就要特别小心，它就容易凹凸不平。比如说伊莲丝。半径球状的结构，所以它也特别硬。所以下眼皮这个地方最好不要用这2个材质打，因为非常容易凹凸不平。那有些人就说，那我打一些比较软一点的比较偏液态的东西啊，比如说胶原蛋白。可是胶原蛋白跟你想的不一样哦，因为胶原蛋白呢，它在体外是软的，但它打进去皮肤的时候，它会有一阵子比较硬，所以打这个位置也要打很均匀，不想要凹凸不平。那有些人说，那我打液体的东西，比如就像童颜针，童颜针是液态的嘛，可不可以？当然理论上会好一点，可是童颜针它虽然在打的时候是液态的，但是它会长胶原蛋白，所以一样要打均匀，而且打完之后眼睛下面就还要适当的按摩。如果你没有按摩的话，到时候它长出来的胶原蛋白不均匀，一样会凹凸不平。听起来都觉得这眼下这个地方什么材质好像都可能会凹凸不平嘛。玻尿酸听起来是最软的东西的吧？
可是我告诉你，玻尿酸打泪沟也很常发生问题。第一个常见的问题就是毛毛虫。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玻尿酸跟其他材质有点不一样。我们一般什么维晶瓷童颜针这些东西，它没有所谓分子量大小的问题，胶原蛋白没有。可是玻尿酸它有分成分子量比较小的、分子量比较大的，或者是间接比较少的、间接比较多的。简单讲分子比较小的呢，就是颗粒小；间接少的，就是比较容易均匀的。那相反的，颗粒比较大的、分子量比较大的、间接比较多的，它就比较容易会有一坨一坨的感觉。所以不管打什么东西都一样，你一定要亲眼看一下你打进去的东西是什么。我们最近一天到晚在其他诊所打出一些有的没问题的，帮他清理脸上的东西。常问客人，你打的是什么？不知道，钱付了就打了。那你至少知道它是玻尿酸还是伊莲丝还是什么，很多人答不出来，都说不知道。对啊，脸莫名其妙就变大了，所以大家一定要看一下你的盒子打的是什么。那如果你今天选择打的是玻尿酸，你不仅要知道你打的是什么牌子，也请你要注意一下你打的是什么样子的分子，是小分子、中分子还是大分子？因为你如果打到大分子，打在眼下这个地方，就很容易变成一坨毛毛虫。那有些人就说，那是不是我打小分子的低间接的颗粒没那么明显的就没有问题了呢？我们来看，大家仔细看这个图大家看这个人的眼睛下面仔细看特别在灯光底下会觉得眼睛下面有一坨蓝蓝紫紫的感觉，它或许看起来是平的。甚至有些人会觉得很奇怪，我用玻尿酸打泪沟是为了改善黑眼圈，结果我打完以后黑眼圈看起来更严重。我相信现在看这节目很多人都在说，我就是这样那是怎么回事？这个叫做廷格尔效应。什么叫廷格尔效应？我们给大家上一点物理学大家知道我怎么连物理都会啊？略懂。崇拜。你看什么叫廷格尔效应廷格尔效应就是说，这是一个灯光，假设这个灯光它照在一个很均匀的物质里面，像水，灯光就可以这样过去。可是如果它今天照在一个凝胶状的东西，这个光线呢，它就很容易被里面的这些颗粒产生一个散射。玻尿酸它产生散射以后，它散射出来的颜色就是紫色。所以，如果眼下这个地方打玻尿酸打得很浅的时候，灯光一照在这玻尿酸，它散射出淡紫色，你的黑眼圈看起来会更严重。这个状况真是无敌常见的。大家都很讨厌泪沟嘛，大家不想让人家看起来好像刚吸完毒或是睡眠不足的样子嘛，所以都会讲要去处理泪沟。大家都会用玻尿酸打，但是打完很多人对我泪沟平了，但我怎么黑眼圈看起来更严重了？为什么？因为玻尿酸打泪沟非常容易产生廷格尔效应，而且要注意一件事。什么事？玻尿酸一旦产生廷格尔效应的时候我们眼睑下面的皮肤它会产生一层包膜，把玻尿酸包起来。包起来之后，这个玻尿酸就接触不到外面的细胞了，玻尿酸就很难被代谢掉你知道多久才会代谢吗？多久？我曾经遇过8年多、9年都没有代谢的。我有个朋友也是这样的。真的吗？对啊。他有被抓进去吗？晚上？没有。但是他就是像你说的那样，他是蓝蓝紫紫的，蓝蓝紫紫，而且他已经很久了。那朋友是觉得很困扰。对啊，因为会觉得很不自然，特别是在太阳下面。有机会，比如说去海水浴场的太阳下面，一群那个女生那边跑有没有？玻尿酸。很可怕我告诉你，还有一个地方也很容易产生这一种效应。哪里？鼻子。对。鼻子打玻尿酸打太多，然后测光，从旁边测光的时候就会看到蓝蓝紫紫的一条在上面，很明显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眼下这个地方打玻尿酸很容易产生廷格尔效应。那打其他材质也要特别注意均不均匀。很多人说张医师你讲了这么多，那请问泪沟到底要用什么材质？底下私讯我再告诉你。我们在这边推荐什么厂牌，其他厂商又要打电话来。张医师你不是我们的讲师吗？怎么没有推荐我们？所以我私下告诉你们。这就是廷格尔效应，大家看这个图特别明显，它或许打得很均匀但是你看起来就是怪，就是不自然，就是像这样的廷格尔效应。遇到了怎么办？
第一个，如果你这个状况没有很久的话，你可以用降解酶把这个玻尿酸降掉，降掉以后，它就比较自然了。当然，降掉以后，你可能泪沟又重新跑出来了，跑出来以后再换另外一个我说没有问题的方式打。想知道什么再私讯我。但是要注意一件事，如果你这个停格尔效应已经好多年了。有些人不就是这样吗？我等1年看看它会不会不见，等2年看会不见，就像苏武牧羊18年过去了，它可能还是在那边。这个时候你终于放弃了，你终于想要弃它而去了。好，我把它降解掉。哇，因为这个玻尿酸在那撑太久了，下眼皮很薄，撑这么久，你突然降解掉，可能会有一堆细纹跑出来，因为皮被撑松了。如果你已经很久了，你不是降解掉就没事了，你还要考虑它松掉的问题。要么你换一个材质，要么就是直接考虑从眼皮下面就开刀，把它清掉的时候，同时把一些松掉的皮收紧，才不会有这个问题。这要提醒大家注意一下。我刚刚讲到都是一些从外面打的东西，有些人就说，那眼下这个地方打脂肪可不可以？眼下泪沟用脂肪填一定要特别小心，脂肪很软，对不对？为什么要特别小心？我们要小心几件事。第一个，如果你下眼皮是比较松的人，你填脂肪，你很有可能填完脂肪以后，对泪沟不见了，但眼袋跑出来了。为什么？眼袋是什么东西？眼袋的本质是什么？脂肪。对，眼袋本身就是脂肪嘛。脂肪为什么会凸出来？因为你下眼皮这个地方的皮肤跟肌肉松了。当你皮肤跟肌肉松的时候，它眼袋的脂肪就跑出来。如果在下眼皮松的状况，你又去打脂肪，就很容易变成一个人造的眼袋。所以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用脂肪打泪沟哦。还有一种状况，这个状况也很特别，可能连很多医师都不知道。有一些人他泪沟填完脂肪以后，就会像这个图一样，平常还好，但笑的时候就会凸一块出来。在哪个地方会凸一块呢？特别是在泪沟偏下面一点点这个地方，笑的时候会凸一块出来。为什么会这样啊？我们的这个好深讲了会不会太难懂啊？淡华侧动脉它其实相当。三角角肌呢，它是一块三角形 energy base 的 device。我们的眼轮匝肌眼眶这里有一圈就叫眼轮匝肌。眼轮匝肌就像一个台风一样，是一圈一圈的。但是这个台风会甩尾吧？台风会甩尾嘛？这是台风尾。有一些人呢，他的台风尾呢是甩到外面来，他的肌肉甩到外面来。这一种人呢，他的鱼尾纹会特别长。那也有一种人呢，是甩在下面这个地方，他有一条肌肉会跑到下面这个地方来，这条肌肉叫 malar levator muscle。有没有很专业？为什么？还可以当英文老师。不是啊，我们只是对脸部结构比较熟英文也没那么强。谦虚了。这个肌肉不是每个人都有，所以有这条肌肉的人，如果你去填这个脂肪，哇，惨了！填完以后很容易就像下面眼睛这莫名其妙多一块来，这要特别注意哦。所以我们的脸其实是非常的复杂，而且脸是很多变的，那有很多不同的形态，所以医师要对脸的结构够了解，不然很多人在打微整在填东西，把脸当作马路，你知道吗？有个坑把它填起来，我管它下面有什么管线，把它全部填起来。很多人是把脸当马路在填的。所以不是这样的，我们的脸比马路要复杂很多。你马路填一填，歪七扭八就算了，后面的人会踩过去把它踩平，凹凸不平踩一踩把它踩平。你的脸凹凸不平，你总不能躺在路上叫人家踩你的脸嘛。所以脸的填充很重要。虽然脸的填充在整形的技术上面算是最基础的，可是它也是最容易让大家不开心的。就是因为它简单，所以不管是民众或是医师都过度轻视它，就会忽略一些可能产生的问题。我们接下来看，我们身上填充最容易产生凹凸不平的第二个位置是哪里？脖子。我已经秀出来了。对。为什么？因为我们脖子这边皮也很薄，那脖子这个地方凹凸不平最常见就是打那个横的波纹。你看文轩这么年轻他就有横的波纹了。因为横的波纹它不是简单老化造成的，它基本上是天生的。有横波纹的人呢，你回去看，你青春期的时候就有了。我婴儿就长这样。对，你是巨婴我知道。那这种横的波纹呢，它为什么会这样子啊？你看我们一般的皮肤，假设我们把这个皮拿起来它皮理论上应该是从头到尾都一样厚薄嘛，对不对？可是那个横的波纹这个地方呢，它本来是这样一样厚的，它到有波纹的地方就变得特别薄，所以它这个地方就会凹下去，这就是横波纹。所以横波纹最好的处理方式呢，不是收紧什么电波音，不是，其实就是填充。可是因为这个地方特别薄，所以在打的时候呢，就特别容易凹凸不平。
就会像这样凹凸不平，像项链有没有？但是项链没有想要这样子戴啊。那这个在什么状况特别容易发生呢？就是打一些比较硬的材质，尽量值伊莲丝，或者是如果打童颜针打浓度太高的时候，也可能会这个样子。一旦产生这个很麻烦哦，因为尽量值伊莲丝它没有东西可以降解啊。如果你不想打到伊莲丝，这个位置可能会维持好几年，就像被强迫戴项链又戴很久。所以打博纹其实要保守，有的时候我们看这个博纹，比如说要打童颜针打1瓶的量，我们会建议至少分2次打，免得它一下子长太多，才可以避免脖子凹凸不平的状况。第3个，额头是额头，你看到这个就是人家说头角峥嵘。这个状况不要说是有些患者会发生，连有些医生自己打一打也会这样子。自己常讲。那额头为什么凹凸不平呢？我知道，不用你回答，张医师，你今天讲所有凹凸不平都是皮很薄的地方，额头也很薄，对不对？所以很容易凹凸不平。其实我们额头跟眼皮还有博纹是不一样。我们的额头它虽然薄，一样有分3层。分成哪3层呢？我们可以大家看一下。我们来看这个结构图，这个结构非常的棒，很多医生还没有看过呢。因为这是2022年3个月前刚出来一篇论文，哇，这篇论文写得非常的好，大概是人类演化这10万年以来对额头结构写得最清楚的一篇。额头它分这3层，我们在注射的时候很重要一点，我们要把它打在筋膜层的深处，也就是打在深层。打在深层这个地方，为什么它很重要？首先，我们的额头这个深层地方呢，它有一些深层脂肪垫，然后它还有一些间隙。特别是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你知道我们很多人他额头特别容易凹的位置是哪里？皇冠区，就是眉心这里，你戴皇冠的中间不是有一个宝石卡下去，刚好卡这个部位呢，就是我们额头最容易凹的地方。那这个皇冠区为什么会凹？就是因为这个深层的脂肪垫萎缩。一样的，今天如果我们要恢复额头的饱满，我们就是要 restore 恢复你原本额头的结构，它就会像现在年轻的文轩一样，你看饱满的额头，噔噔。所以你今天在注射的时候，注射对的层次，其实打额头是非常安全的，可以完全不凹凸不平的。第2个，额头它虽然有3层，但是因为它每一层呢都算比较薄，所以我们在打额头的时候，我们可以合并使用一些比较精密的东西，比如说填脂肪。以前很多医师不敢用脂肪填额头，就怕那个脂肪填完凹凸不平。可是像我们现在搭配脂肪枪，我们这个最新的电动脂肪枪它是美国、台湾、中国的专利，它可以非常精密，每一点很细的去把它补起来，所以它可以非常的 smooth， 非常的平顺。所以打对层次很重要，在填的时候那个技巧也很重要。所以很多人会说，那额头是不是跟眼睛或跟脖子一样，一些比较硬的东西不能打？没有。我个人认为额头很多材料都是可以打的，它的关键在于要打对层，要打到筋膜下这些萎缩的脂肪垫里面，去代替那些萎缩的脂肪垫。第2个要打得很精细，点状式一点一点，我们把它这样慢慢铺平，它做出来就可以很自然、很漂亮、很饱满、很平顺。那其实还有一个地方呢，我个人觉得这个位置要打到凹凸不平是很困难的，但是我还是常常遇到有诊所发生这种事，是哪边呢？太阳穴或者是眼尾这个地方。我们的眼尾跟下眼皮不一样，我刚刚说下眼皮是全身上下皮最薄的地方那太阳穴这个地方，有些人他不是非常的凹吗？所以也有些人说我太阳穴这么凹，我皮应该也很薄。对，太阳穴我前头就跟大家讲，太阳穴的皮下脂肪皮肤本身的确不厚，可是太阳穴你知道它太阳穴总共有几层吗？3层。其实太阳穴这3层严格来讲在真正解剖学上面来讲，它可以分成10层。10层？对。哇！大家有兴趣吗？我们以前在做解剖，有把太阳穴一层一层翻开来，像翻书本一样这样。好酷哦！好吧，大家想看吗？我们把它放在影片上。我们太阳穴是有10层的所以打太阳穴其实它是有一个技巧。如果你想学会怎么施打太阳穴，很简单，你赶快考上医师执照，然后来找我。
我觉得打太阳穴非常的简单，而且非常的安全，因为太阳穴这10层里面呢，它有其中2层啊，它是没有血管的，而且打进去呢，它可以非常的平顺，不管你打任何材质都不会凹凸不平，只要你打对层次。这一点额头跟太阳穴其实很像的，你打对层次，任何材质都是可以填的，而且可以很平顺。所以有时候你就会知道了哈，有些东西它问题是出在材质，有些东西问题是出在对构造了不了解。所以一个有经验的医师，他在施打一个填充物的时候，他对脸部的构造要够了解，他对各个材质要够熟悉，他才有办法做出自然的脸。还有一个地方呢，这偶尔会看到，一定出乎大家意料，就是哪里？木偶纹。木偶纹这个地方，它如果产生凹凸啊，平常看不到，但有时候讲话或者吃东西动的时候，那个凹凸就会跑出来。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我们木偶纹旁边这个地方哦，这里它有几条肌肉，其中有一个比较大片的肌肉叫降口角肌，这个肌肉它会收缩。如果你在打木偶纹，你在打填充物的时候哈，如果你不小心用错了材质的话，肌肉开始收缩滚动的时候，就会有颗粒感，会有凹凸不平的感觉。通常比较容易放在什么一些比较硬的材质上面，所以打木偶纹其实也要注意。那木偶纹形成的成因有3种，还记得吗？忘记了哦，赶快回去看我们之前的影片哦。洗起来。我们之前有影片在讲脸上各个纹路哈，有分别不同的成因。木偶纹就特别做了一集，木偶纹是怎么产生的哈？那一集看完，我相信对大家很有帮助。木偶纹有3个原因：松弛、下垂、流失、凹陷，还有肌肉。那松弛跟下垂的木偶纹主要是来自于3型不同的嘴边肉。忘记了哦，赶快回去看，因为这个地球上的人类没有人喜欢木偶纹的。所以我们要破解木偶纹的存在，才有办法消灭它。给大家看了一些也有点惊悚的照片呢，对不对？我告诉大家，后面有更惊悚的照片。这些照片呢，其实都不是我的客人啊，因为我自己在医学会工作，所以我常常会接触到很多这些东西啊，会有人询问哦。那当然，这些照片我尽量是用国外的，免得对当事人造成伤害哦。其实我给大家录接下来这几集很重要一点，就是因为大家很容易忽略了填充的重要。填充对很多医师而言，他觉得是一个最简单的技术，所以满街都有人在微整形填充，但也因此制造出了很多不自然或是有问题的状况。我们希望接下来这几集给大家一些正确的知识。一个好的填充技术奠基于2件事，第一个就是医师要对构造够了解，你要对脸部的解剖构造够了解；第二个就是你要对各个材质够熟悉，这样才有办法做出来很自然的一个效果，你才有办法把你这个脸上原本流失或凹陷的部分做一个适当的补充跟填充。大家看到我旁边的这双腿，就知道我们今天开始讲这个下半身，下半身的细致。好，关于下半身的细致，其实坦白说这是很多台湾很多女生的这个痛啊，因为台湾女生大部分下半身都比较强壮一点哦。那因为我们不像像大陆地区，我发现他们的女生可能因为常走路所以他们就比较没有脂肪囤积的问题。那大腿的这个脂肪囤积我们大概把它分成几个部分第一个呢就是大腿内侧大腿内侧那再来就是大腿的外侧。大腿外侧其实比较重要的是马鞍。马鞍是哪里呢？马鞍就是这里是我们大腿的股骨头大腿股骨头在这个地方你可以想象我们大腿骨就是从这里这样子下来，这是大腿骨。很多人误会大腿骨不是这样直直的大腿它是这样子。那这个为什么一个像 7的这个形状？因为这个骨头它往内会接到我们那个骨盆腔那的这个股骨头在这儿，那所以很多这个地方原本天生呢就会鼓起来，可是这里如果脂肪囤积的时候，就会很大一块一坨肉在那。那这一块我们特别把它叫做马鞍部那下面这边呢，有些通常更胖的人，这里我们才需要去处理它内侧、外侧，还有什么呢？就是前侧跟我们的后侧，我们把大腿基本上把它分成这4大部位。我们今天来讨论一下这4大部位细致的这个问题。首先，我们先来谈论内侧因为很多的女生她内侧是最头大的地方。为什么？因为内侧这个地方呢，它是这个最不容易运动
我们平常呢最容易运动的就是这个抬脚、抬膝盖这个地方，前面这个地方，甚至我们今天要练后面大腿的后面我们把大腿这样往后扶，这个是都可以练那我们要练外侧，我们把脚这样张开，练外侧都可以，可是内侧它很难练，所以内侧这个地方它脂肪囤积特别厉害，而且它特别的容易松，特别容易垮，这是一个问题。那内侧这个地方的吸脂其实它相较于大腿其他部位的吸脂，它需要更多的经验。为什么呢？因为首先我们大腿我刚刚不是说我们大腿的这个股骨头是它的大腿骨是像这个拐杖这样一个7的形状，那我们这个地方呢，它这个肌肉这是7，这个肌肉它是这样子，一片肌肉那这片肌肉呢，它是从我们的这个骨盆腔连到我们大腿骨上面那在这个肌肉的这个前面跟后面就会有脂肪囤积在这个上面那这个地方的脂肪它特别的容易凹凸不平。非常容易凹凸不平，为什么？因为这个大腿内侧的皮肤是我们整个腿最松弛的地方其实我们的手背也是类似的，我们手背的外侧跟内侧这个地方的皮肤特别的嫩，它也是特别容易松。像这种容易松的这个部位，我们去吸脂，如果医师他的经验不够，他没有办法很完整的去做吸脂的时候，它很容易会有凹凸不平的现象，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问题是我曾经处理过很多，就是发现就是如果医师经验不足的时候，他大腿抽得很干净，就造成了严重的粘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就是从其他诊所来的。为什么会粘连？因为这个地方的皮肤它很薄，当吸脂的医师他在拿捏，他觉得说好，我这个有些医师他抽不干净，他会凹凸不平，对不对？但我就把它抽得很干净，结果抽得太过干净了，连很浅层的脂肪它都去戳到它，去伤害到它，然后让我们这个大腿内侧这个表皮下面这个真皮层呢受伤，然后下面的这个脂肪被吸掉之后，这个真皮就会跟底下这一片的肌肉做粘连，那会非常恐怖。我看过非常恐怖，就是里面大腿就好像一横一横的，远远看你以为是刀痕。其实不是，那是造成严重的粘连，那这会非常的麻烦。所以大腿内侧这个地方，我们在处理的时候，凹凸不平跟粘连一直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但是一个有经验的医师，他在处理的时候，我们把伤口藏在阴毛，就是我们这边三角阴毛这个地方藏在这里，所以也就是胯下这个地方，你今天穿比基尼它也是看不见的。我们可以去很均匀的去把这整个大腿内侧把它做的这个很均匀、很干净，但是我们做这个部位，我们只做深层的脂肪，浅层的部分呢，我们去修得很平，我们不去把它破坏成说让它造成粘连，那有的时候呢，我们会再加上用这个超音波，像微缩或者是往 ZZ 波，去把这个地方的脂肪去让它重新的一个去把它去溶解这样子让它这个地方内侧避免会有这个粘连的现象。所以我在前面的几集有提到所以很多时候你可能看到有一些广告，它告诉你什么最新的机器，新的科技它很好用，可是还是要在一个 experience 的 hand 上面，就是医师要有经验，知道怎么运用这个机器可以达到最好的效果。才是最重要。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把我们的资讯分享给你的朋友，我相信可以给大家很多正确的一些概念。好啊，如果你分享给朋友，你跟我们说，我们的小编会在线上把我的一本电子书分享给你那这本书里面写了很多的关于微整形一些解剖的一些概念，我相信对大家在爱美的过程中可以少走很多的冤枉路。今天就到这里喽，拜拜。
今天的影片之后呢，对你是不是很有收获？你要不要确认一下今天这个影片你到底吸收了多少？赶快来做以下这些题目哦。